Hello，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项目，它是可以下载我们的小红书上面的一些图文和视频。这个就是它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官网。大家如果在使用的一些过程当中的话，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官网的一些介绍。接下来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软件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情况和它的一个使用流程。这个软件的话，它是有客户端和我们的一个浏览器的一个扩展插件的。首先呢，我给大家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客户端的一个使用。它这个软件的话是有两个平台的一个软件，一个是 Windows 版本，还有一个就是苹果电脑的一个版本。我就给大家以 Windows 来作为一个演示的一个流程。这儿我是已经提前下载了这个软件，我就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在使用这个软件的时候的话，根据官网的一个提示，我们需要更好的使用这个软件的话，是需要以管理员身份来运行它的。所以说我这儿以管理员身份来运行这个软件。运行之后的话，它的一个界面也是非常的一个简单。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一个需要下载的文件的一个链接粘贴到这儿之后的话，点击我们的下载，它就可以把我们的小红书上面的一个文件给下载下来，而且它是无水印的。我们也可以在下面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软件的一个设置，还有它的一个下载记录，或者是一个更新软件。我们点开之后的话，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软件的一个基本设置。它的一个文件下载之后，它的一个保存位置是在它的那个项目下面的有一个 download，就是这个文件夹下面。我给大家滑到最下面有一个设置，给大家要提一下。它默认的一个参数设置的话，这三项都是给我们勾选好了，就是我们的一个视频的一个下载和一个图文的一个下载，还有一个作品的下载记录的一个开关。这上面的两个选项呢，大家都很好理解。对，我们在需要下载我们的一个小红书上面的一个视频和图文，所以说它这两个是默认给我们勾选的。这个的话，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它的一个实际的一个用途。它默认的是一个给我们勾选的一个状态。如果我们在下载一些文件之后的话，下载之后我们把我们的一个文件删除之后，需要再从浏览器下载的话，它是不能下载的，它直接给我们跳过了。他说我们之前有一个下载的一个相同的一个记录，所以说就不能给我们下载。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就需要把我们的这个选项都要取消掉。取消之后就可以下载我们相同的一个链接的一个内容。它下载图片的格式的也是有两种，根据大家的一个实际情况来选择就好了。设置好之后的话，一定要点击这个保存配置。我们点击之后，它就会跳转到我们的一个主页。这个软件的话，它是可以多个链接同时给我们下载都是可以的。它的一个操作方式也是很简单，直接在这儿它有一个提示，多个链接的是需要有空格隔开。我这儿呢是提前准备了两个链接，它都是关于小米的一些图文。我这两个链接的话，它其实是在一行，给大家来缩放一下看一下，它其实两个链接是在同一行的，中间有一个空格键，和它这儿提示的是一样的。我直接把它复制下来。复制下来之后的话，我们把它粘贴到这儿。粘贴的话，大家一般默认的一个习惯的话，肯定是 Ctrl V，那它是粘贴不进去的。这儿有一个读取剪贴板，我们点击一下，它就把我们的一个剪贴板刚刚复制到一个内容就粘贴到这儿了。现在我们直接点击我们的一个下载无水印的一个作品就可以了。因为我们知道，直接从我们的一个它的一个官网下载我们的一个图片也是可以的，但是你会发现它的一个右下角是有小红书的一个水印。我给大家来下载看一下，这儿我是已经下载好了，我给大家放大看一下，看到没？它右下角有一个小红书的一个水印，但是它这种水印的话，占的那个篇幅也不是很大，但是如果你要处理的也是很简单。但是如果你要在网页端来一个一个手动的下载的话，只有那种反复的来选择我们的图片右键来下载我们的图片，还是比较的一个繁琐的一个事情。这个软件呢，就一下子给我们搞定了，而且可以多个链接的一起下载。最主要，这个软件下载之后的话，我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们刚刚通过网页端下载的一个图片，这是我们这个软件它的一个下载的一个结果。我们来找一下相同的一个图片，就是这一张，它的一个图片的一个大小还是非常的大，它是2160×2880。我们通过网页端下载下来的话，它的一个分辨率也是没有我们的一个软件下载它的一个分辨率大。所以主要我给大家来放大一下这个图片，看一下它的一个右下角也是没有水印的，而且是大尺寸的一个图片，原图相当于。然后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把这个视频的一个链接给大家也下载下来。我们读取之后的话，要点击这个下载无水印的一个作品，现在它就把我们的一个视频给我们就下载下来了。我们只需要等待它的一个运行完成就好了。
它不管是一个图文或者是一个视频，它的一个所有文件都会保存在我们的一个软件的，就这个软件的文件夹下面的一个 download，就这个下载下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大小是33.8，192.1080的。我们如果用我们的一个 IDM 下载的话，也是可以下载。软件的话，它的一个使用流程我就给大家介绍完了，我这儿就给大家先关闭掉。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它浏览器的一个扩展是如何的一个安装。我们把它的一个页面滑到下面一点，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安装的一个说明。首先的话，你的那个浏览器是必须安装优后的这个扩展。我这里是已经安装优后这个扩展了。我来看一下，我刚刚是已经安装了小红书下载这个软件的一个扩展，我这儿把它先删掉，重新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一个流程。如果没有安装的话，就点击这个安装它的一个优后，或者是在扩展的一个应用程序里面去搜索也是可以的。我这儿就不再演示了。接下来的话，我就给大家说一下它那个小红书下载的一个扩展是如何的安装。我们点击这儿，把它右键复制地址链接，或者是我们点开之后的话，把我们的上面这个链接复制下来。复制下来之后的话，要进入到我们的一个，我把这些都关掉，进入到我们的一个右上角的一个优后标本。我们进入它的一个管理面板，进入之后要点击这个实用工具。实用工具之后的话，它有一个从 URL 安装，我们把我们刚刚复制到的一个链接粘贴到这儿，点击安装。点击之后的话，因为我刚刚是有安装过，它的一个记录在这儿，它所以说让我重新安装。你们第一次安装的话，它是安装2个字，这儿点击重新安装。重新安装好之后的话，我们就点击我们的已安装的一个脚本，我们在这儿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小红书的一个下载的一个扩展就安装好了。安装好之后的话，我们把我们的一个网页刷新一下。我们点击刷新之后的话，它会自动抓取我们的一个页面的一个信息，我们就可以在最后的一个界面可以看到，它这儿已经抓取了。这儿它这个扩展它的一个使用方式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左下角有一个扩展的一个图标，我们图标移动上去的话，就可以看到它有一个下载无水印的一个作品，使用还是很简单，直接我们点击下载就可以了。但是你们在第一次使用的时候的话，它有一个弹窗，我看怎么把它调出来。我换一个浏览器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一个小小的问题，我怕大家不知道。这是安装它的一个扩展的一个流程也是一样的，我就不给大家啰嗦了，我直接操作就好。我们第一次安装它这个扩展的时候，它会给你留一个弹窗，我们点击一个弹窗之后的话，点击这个确定。点击确定之后的话，它会显示一个免责声明，因为刚刚我是之前这个浏览器，谷歌浏览器我是已经安装过，所以说它没有弹这个窗，因为我刚刚是已经把这些设置都设置好了，所以说遇到一个问题，我就换了一个浏览器。这个浏览器的话，它就有一个弹窗，弹窗之后的话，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免责声明往下滑，滑了之后的直接输入 yes， 或者是你也可以不用滑，直接输入 yes 也是可以的，因为我这儿是已经把内容都看完了。所以说我这儿是直接输入 yes， 我这儿就给大家划一下，让大家明白它下面有所有的一些内容。设置好之后的话，我们点击确定之后就可以在我们的一个左下角看到我们的一个扩展的一个图标。现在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一个作品给我们下载下来了。我们现在就把我们的一个作品就已经下载好了。这儿呢给大家小小提一下，我们如果使用扩展下载的话，它是通过浏览器下载下来的，只是它这个扩展作为一个中介。所以说它下载的一个默认的位置是在我们的一个 C 盘的一个下载的一个文件夹，大家下载之后的一个作品都会在那里。好了，今天的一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麻烦给我点赞加关注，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